实我觉得开创星座的人哦，是有很多爱的。对，这一组有很多爱，需要有载体。嗯，比如说有一个家人让你爱，或让你表现你的爱，或宠物啊，或小孩啊，或先生或太太。嗯，其实我觉得他们是有爱，只是他们表现的好不好而已，嗯，对，有没有表现出来而已。嗯，但是他们有很多爱要去做，而且人生也，因为他们有很多应该嘛，人生就是一步一步的在往一个新的角色走啊。嗯，所以他们当了妈妈以后，我说真的也会改变他们的个性。是，他们也会因为有了一个新角色，忽然发现我其实是这样的人哦。嗯，我其实是那样的人哦。我以前以为我不爱小孩，原来我可以为小孩做到这个地步哦。嗯，他们其实也蛮需要这种人生的进度来让他们学习。所以生孩子这件事对他来说，就是他应该会有一种每天都很惊喜哦，每天都发现了新的自己。嗯，对不对？跟他的少女时代啦，那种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他自以为的自己不一样。嗯，然后所以成为了一个新的角色，就好像多了很多工作经验一样，人生经验就更丰富更累积。这样也蛮好的啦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现场没有固定星座，固定星座代表就是我跟新梅了，就是不生小孩的。对，这而且听了才第一组，我们更加确定。我们固定星座金牛、狮子、天蝎、水瓶，其实执着起来很执着，因为这一组我们说第一组是这是责任嘛，第二组就是我就是要，如果要生的话就是我就是要。可是呢，我觉得第二组是属于我要跟我不要很干脆。对对对，就是为什么这一组我们为什么没有办法来现场分享？不是我们找不到，他的故事太普通了，就是要跟不要。哎，对。